小仙女为何突然变肥宅？茶叶怎么现在这么胖啊？瞅着大脸。家里喵星人为何哀嚎不断？铲屎官看喵星人进食录像为何发出惨叫？你看是不是有个猫影？我操，什么玩意儿这是？这一切究竟是巴楞的扭曲，还是茶叶的沦丧？敬请收看《走进喵学》第1集。我也没想好名字。2019年8月4日，猪猪想搞明白茶叶为什么能在短短2个月时间，从不到6斤的小仙女，长成了将近10斤的肥宅。猪猪想用摄像头记录下家里喵星人的进食情况，这一拍摄可没想到，居然有这样惊人的发现。你们都问我养猪技巧，今天咱们就来看看茶叶到底是怎么吃的这么胖的。茶叶还好吧，茶叶也不是很胖。其实没有很胖，它只是眼睛太小了，所以显得。你这么看还是肉参吃的最多。你看茶叶一身肌肉，它沉也正常，而且体型其实没有比别人大很多。肉参选手已经吃了6次了，茶叶选手紧随其后。小猫跟小猫选手和小黑选手还在终点没有出发，在起点没有出发。巴楞和起司追不上呀！哎呀，你看茶叶这一身肌肉。哎呀，这巴楞不是茶叶追上来了，肉参选手反超7次了，肉参已经吃了7次了，茶叶肉参8次了，茶叶你要努力啊，茶叶选手，你作为全家粉丝最多的喵星人。巴楞4次了，哎呀，小猫选手终于从起点出发了，小黑在哪？小黑选手，你为什么还不出发？小黑不吃，怎么长那么胖的？小黑一身膘。小黑天生胖，小黑选手天生胖，没有办法，小黑选手要不胖他就该生病了。喝凉水都长肉。没有办法，问一下猪猪选手，你更看好哪位选手？我觉得可能茶叶更能吃吧，毕竟。哎呀，战况愈发的激烈了，我现在没有时间理你。现在肉人已经10次了，10次，茶叶6次，你要努力。茶叶选手7次了，你能不能追上？反超有没有机会反超？巴楞追上来了，茶叶8次，肉人11次，天哪，怎么办？快啊！茶叶马上要反超肉人了。你喷了我一脸口水。是吗？现在比赛已经进入到了夜间。哎，天哪，我刚才看到了什么？好像有一只猫的样子。好像身边发现了灵异事件。让我们再看一下之后的镜头还有没有出现这种情况。刚才发生了什么？让我们走进科学，走进喵学。哎呀，你看它，看得我有点后背发凉。天哪！哎呦我操！其次让镜头过爆了。哎呦我操！我画风都变了。你看它，这是啥呀？我跟你说，就这种风格，绝对走进科学版没有问题啊！拍它个2集。拍1季呢。我离近点看，那是啥呀？这就看不出来了。就是黑的时候才有，看白的时候就看不到。前面感觉那猫在趴着。对，我也觉得是趴着的。天哪，我不想，我不想看了，我害怕，我好怕。咱能不能不看这段了？那咱们往后倒一倒。好，倒一倒，这段快放过去吧。起司怎么还在吃？不知道，好吓人。看起司的眼睛，更可怕了。好像也像个恐怖片。起司那一回头好吓人啊！又没了。起司换了一盆，好像是2粒猫粮。好像是2粒猫粮。真的，这走进科学能拍1季。真的。然后结果是2粒猫粮。我还记得有一集什么飞虫子那个吗？寺院什么不明飞行物，一看是摄像头拍的小飞虫。太。然后这集结束了。这期结束了，咱们的疑问解开了，把镜头回归战场。好，咱们把镜头回归战场。小黑现在还没有，还在起点，这24小时都不进食的嘛。
天哪！哎，小黑选手起步了，终于起步了。小黑选手在干什么？小黑选手走了。小黑这是干嘛来的？不知道。哎呀，茶叶反超14次。天哪！已经到白天了。柔山选手你怎么办？你把茶叶15次。茶叶趴下了。柔山，你马上就要输了，你不能在最后掉链子。柔山，你作为家里的老大，茶叶已经15次，大局3次。来报一下战况，茶叶15，柔山3，暂居第2，茶叶稳居榜首。什么东西？我在说什么？我已经语无伦次了。天哪！茶叶看着这些空饭盆儿，我妈怎还不起床，还不给我添粮？天哪！为什么第3名的巴楞咱们提都没有提过？哦，巴楞也挺能吃的啊！巴楞个儿大，小黑选手是打算饿死自己吗？大橘跟小毛起4，我的天哪！一个人没有一个超过5次的。你刚才想让我看什么？我忘了。大猪猪解说，你不能这个样子。我掉线了。大猪猪解说掉线了，没办法，现在只能本期视频都由我一个人来帮大家解说了。但现在镜头只有一个茶叶，我不知道该跟你们说什么，怎么办？现在作为一个解说的职业素养，我来跟你们说，茶叶吃了，哎呀，又吃了，茶叶走了，小猫出现了，小猫啊，茶叶。巴楞，对，这是巴楞11次了，小猫又回来了，小猫5次，小猫有没有可能突破5次？小猫走了。大局有没有可能达到5次？这个视频马上要结束了，我跟大家说马上要结束了。柔山有没有可能反超？柔山现在已经13次，茶叶16次，大局4次，巴楞11次，小猫起次第5次，第1名还是茶叶，第2名柔山，第3名巴楞，第3名是巴楞，然后并列第4，小猫起4。茶叶又来了。茶叶又来了，柔山还没有发现茶叶选手，怎么办？两个人有可能越发的焦灼了，两个人对视，深情对望。怎么办？好！哎呀，两个人没有打起来，这不够精彩。本期视频的看点又没有了。大橘又出现了，这时候大橘想，这是为什么突然出现了？啥？结束了？啥？这期视频就结束了？那我的录音还没录完，那你们就黑屏，听完我说完再见。